来看台北市的消息，世界棒球12强的预赛，昨暗时的大巨蛋比赛，这是大寒大战，大家看甲真欢喜。是讲以往的球迷咧反映讲，大巨蛋出现漏水的问题，互因的衫甲裤拢淡去，因为看比赛体验，而且韩国媒体毛伫报这个漏水的问题。有关这个晚上是安怎拢无改善漏水的状况，台北市长蒋万安今日表示讲，无论是刷落来比赛，还是讲天土风台期间，体育局甲第三方的单位会随时入去现场会勘，若是讲有漏水，会开罚单，上最会使罚300万。超打击的是第8棒。球赛看到一半，水就安尼为天顶滴落来，滴伫咧做花，家己的裤嘛澹起，朋友挂头后壁规澹落落，网友伫咧社群平台压了，讲昨到大巨蛋看世界棒球12强赛，拄着漏水情形，心情介无欢喜。第一时间反映，工作人员要求现外壁倒徛咧等换花，落尾总算换着花呀，视线嘛是介歹，希望相关单位回应一个交代。我也要求体育局，不管在12强赛事或是台风来临期间，也会在和第三方公证单位随时进场去现场会勘，如果发现有漏水，就会再依合约开罚每日10万元。那最高上限就是300万。这处罚款要求万雄水改善，那大巨蛋漏水问题早定是第一遍，即摆问题更纳多。昨第一环战韩国线场的时，台北市议员陈义军掠到刀身腿，敢若有过期的灭火器，敢若看到更管生生就起，管内资讯大转嘛破糊糊，进入看管内时间，才看到108年。不是日前才检查大巨蛋远雄的公安吗？怎么会有过期的灭火器？台北市政府究竟有没有对公安放水？您对公共安全的态度，简直就是草菅人命。大巨蛋当时才当变做一粒安全的灯，万雄和市府大个斟酌用心想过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